大家食饱未？老师平哦，平安。安，万千平安。嘿，今仔日吼，这个名吼，毋知影有人会晓读无你哦？咱会要你来考试休啦？诶。嘿，因为吼，为今仔日开始，咱要来讲台湾诶一寡做有贡献诶人吼。其实真正讲诶嘛是做有贡献啦吼。嗯，但是吼，什么叫做一系列吼，足侪人，足侪人吼。就是台湾为人袂使毋知诶人，袂嘿，使讲毋一定爱知捌。诶，嘿对。安尼但是足侪拢毋是台湾人来听诶呢，伊嘛爱嘿，知影吼，拢爱知看卖影台湾诶历史。对，因为为荷兰吼讲甲即阵已经是英国来啊，对无？英国诶第一个对，什第一个物牧师，牧师，第一个牧师哦。毋知影伫恁诶国家第一个牧师是啥物人吼？我知影迄足久以前吼，第一个牧师伫泰国嘛是呢。听讲进前吼，迄圣经去互翻出来是迄个和尚翻诶哦，迄个皇帝和尚，后来伊嘛信主安尼吼。好，所以咱今仔要行到迄什物南部去啊，拍港嗯还是拍狗嗯，拍狗，打嗯，狗打狗，打狗，阿狗嘅屏东，嘿嘿嘿，明辉来啊，讲伊毋知影，毋知去影查看觅啊，马毋知来西影来讲互你知来。对，毋知影要安怎读好，大家你休叫做小甲小休是会小共音，休息诶休哦，你休。你休息诶休，休，毋是休，因为其实伊是因为英文读做休字对无？休因为英文是休，这是翻做台语，因咧翻拢翻台语，因为较早来伫遮团队诶人拢无人咧讲中国话啦，逐个人拢讲台语啦。是，所以伊是头一个吼，伫台哎，湾诶英国诶牧师，进前来对，诶拢是医生，顶礼拜咱讲诶迄是马雅国是医生着医生，生做宣教士来伫台湾。即是，届即个是伫英国就已经是牧师，带因太太甲因某艾丽莎死哭去就是嘿，咱叫做伊莱莎啦，伊莱莎，咱家翻译做安尼啦伊甲因太太来对台湾诶贡献非常大。咱即摆来看就知伊做伙来打到团队，伊来诶时拄啊接选马雅国，咱前礼拜有讲着啦，讲马雅国伫高雄建立几间教会以后，伊着要倒转来台南，因为台南经过迄个长老迄个长老战争以后，已经受着保护迄就是讲遐土匪袂去乌白去拍宣教士，所以马雅国倒转来台南诶所在，伫遐建立病院，去建立学校高雄诶代志着交互李修牧师。李修是一个足尽责任诶牧师，伊伫高雄诶所在佮探足侪间教会出去伫遐伊甲因太太两个人来，伊第一个印象看着台湾人讲，想那台湾人诶查某囡仔甲遐尼可怜可怜到什么程度呢？讲迄骹出世着爱拔甲像足细枝安尼，根本就袂行路安尼行路现一个现一个，安尼是啥物意思？伊毋知。讲查某囡仔诶地位非常低。伊要互人甲互查甫甲离去就离去毋免啥物理由，无爱就甲伊离掉。伊感是，觉讲查某囡仔诶地位遐尼低，佫拢袂当人有查某囡仔会当去读册查某囡仔拢袂使，逐项拢袂使。敢若会当去出任做一寡秀花啦，创啥安尼尔。所以伊就伫遐发现即个无公平诶代志，所以因太太甲伊两个人着要设立迄个查某囡仔学校。伊讲福音若要传，就是讲道理若要互人知影，老母足重要，因为老母咧教囝，你先甲老母教好，
囝就无问题，有道所以就理哦。对查某囡仔来开始，伊就开始要设立了女二啦，因为较早无可能有女二啦，男二的足歹势啦，个女二这无可能哦，但是伊就开始要想。毋过李秀牧师吼，因为咱来看吼，伊伫十几档的中间。伊伫西平遮拄去伊伫高雄附近吼，阿狗啦、打狗啦附近遐新建立的教会以外，伊阁爱负责台南附近遮个教会。就是讲，咱前仔有讲过啊，像讲伫内门的教会啦，还是讲伫山顶的教会，李秀牧师拢爱去甲伊一间一间去甲拜访。啊，伊若有人要洗礼，就甲因洗礼。真无用，所以伊伫遐吼就破病，就伫台湾甲12档尔就过身。过身以后，伊的太太就立志，伊要献身做女儿的工作，伊要建立伫台湾建立一个查某囡仔学校。所以摕到1887年2月14，中英女中就成立啊。为什么这是长荣叫做中营吼？我一直想要问这个问题。长荣叫做中营吼，因为中营长荣就是中营对啊，无变哪读。毋知影吼，大家叫看觅啊，为什么？咱后摆老师甲阮解说者。所以伊某后来他建立即个学校，因为吼我中营毕业的。因太太努力啦。当然，太太离开退休以后，才建立的。但是对伊开始，后来阁有两位姑娘吼，来，咱来看。伊农村建立的教会，几间咱看，就是李秀牧师甲因太太两个人协力，甲牧师娘啦，咱拢叫伊牧师娘。伊就阿里港就是李港。即阵的李港，伫遐李港建立教，伊就住伫李港吼，佫去东港，佫去小琉球，因为较早叫做琉球啦，我用较早的名来写吼。你看东港啦、琉球啦，迄拢迄阵的李秀牧师就开始拢设立，就派人伫遐传道，然后设立教会。到就是屏东方面，竹仔脚。咱就竹仔脚是屏东的那边啦，那边东港你看拢去来就到军营庄，盐埔拢知吼，咖喱埔啦，咖喱埔叫做咖喱埔啦，咖喱埔其实就是伫高树的附近遐，伫山地门，咱即摆讲山地门到高树的中遐，干那埔来南仔坑、桥仔头，差不多南部拢总甲伊的教会拢已经遍满。我看不只是迄个咱的观众朋友毋知影，我嘛毋知影，遮个所在毋捌听过。咱来看高雄县来讲，高雄吼，高雄上顶县遐我写跋马，跋马即个就是。当然啦，迄阵叫做跋马啦。即阵当然毋是安尼叫做顶啦。即阵的名叫做顶。来公安啦，有个公安啦，个目沙即摆叫做内门乡嘛吼，内门。迄个目沙的较早的名是安尼讲，里港就是即摆里港，基后即摆有咱叫做基后吼。高雄迄个所在，咖喱埔个东港，当然有，佫有真济，我无甲伊点出来，因为点出来地图就安尼足济吼，你看袂了，所以我就点几个代表。煞来个台东，你看伊要安怎去台东？因为伫西平遮吼，像跋马遐个人，遐个会友，都有甲伊讲讲因有一寡亲戚有搬去伫台东。台东因做爱听即款的道理，爱要互因知，就知影讲台东有人在行善即个道理。来到东港，伊伫东港的时阵吼，就有长老，东港的长老
就陪牧师，旅游牧师坐船啊，坐船啊对东港出发，啊驶台湾尾，啊伊得驶到台东，迄阵讲爱，迄船啊爱驶半个月啦，才会到。哦，因为迄阵吼，对东西面无法度行去东边，因为迄阵清朝吼，讲遮是外国，就是讲遮因管无着啦，遮是属迄个迄个青番的所在，因无管。所以毋知有一个什物罗美号的事件啦，啊，佮有牡丹事件，有无？拢有外国人入来。啊，其实，即个发生的代志拄啊发生伫啊，咱知影台湾，我前解有讲一个罗美号嘛，毋是美国的 Rover 迄个商船伫台东屏东迄个所在来拍歹去，啊，上环互个原住民甲伊杀死13个人，挂船长、挂因某拢互杀死。啊，后来美国毋是派兵来拍嘛，来拍，迄个廊桥18社，啊，迄阵的18社无属清朝管，所以对路袂当过，啊，着对安尼过，对海面过去，啊，驶足久的路过去。海位啊，咱知影讲，对，啊，咱着知影讲，迄阵的做牧师的人，还有传到遮，若有一个人需要。不管偌远，伊拢去甲伊讲互听。是，所以就是行无简单吼。坐遐尼久的时间，即阵坐2个月，伊家会当环游世界对无吼？对啊。遐会当坐台湾半年尔。啊，这就是伊迄阵的中营路中。中营路中哦，对啦，边仔有一条道吼，其实迄个是要，因为我前解有讲府城到会报，啊，府城到会报生做安怎？有人毋知影，毋捌看过。即张就是报纸啦吼，即张顶悬写府城到会报。台湾府城到会报。就是第一个出版的。第一写啥物？我看我后礼拜来读互你听。第一版的。就是讲第一版的第一章内底哦，我大概你会发现讲，目前咱有哪需要每一个拢了解。虽然是迄阵讲的话哦，咱即阵来看抑个是足正确。啊，另外一个哦，因为资料非常济啦吼，我先甲迄个女中建立着中营女中建立以后，伊招学生，当然招学生的是着伫教会公布。因为迄阵教会公布是唯一的报纸，报纸着放送，啊，着讲阮要招生啊，阮招生的条件是啥物？你看足趣味的哦，我感觉足趣味哦。讲第一点讲，若要来读个女子，上少爱8岁，意思讲8岁以上就会使来读。8岁，即阵3年诶，即阵我爱3年开始读。啊，来第二点讲，学生啊。住宿舍，只着带家己要用的衫裤就好，就讲棉被啦、蚊床啦，迄项拢免，因为这学校拢会准备。第三点吼，第三讲每人每半年一学期啦，每人每一学期爱交伙食费，就是讲食饭费2箍。2箍，半当2箍，一当4箍。大家会记得讲顶届什么4万箍，会记得无？4万箍，4万箍就送背互做保证金，互英国的兵啊。4万箍会当食一世人吼，你看这一当开4箍。伙食费就讲食3顿哦，食3顿，食半顿，安尼2箍就有够。啊来第4条，你看哦，学科有白话字，白话字就是倒平即张报纸的字。所以讲，若毋是互政府禁止人写即款字，即阵哦，我甲你讲，即阵台湾每一个人拢会当写即款字。拢会晓写这哦。啊，因为后来政府就禁止啊，拢袂使个写，你若写就变犯法。
所以就从消灭去啊。其实逐个，我想我后礼拜详细来讲这个部分哦。是，迄阵我会记细汉诶是讲台语会发钱安尼。对对，因为就安尼台语就无够讲，台语诶文字也无去啊。其实台语诶文字已经逐个人拢会当写，写批拢用即款字。哎，来，因个数学甲写字啦，女人就是讲做一寡查某囡仔诶，车物件啦、补衫啦、做衫裤迄类诶，煮食啦来，第五爱读圣经，这是第一项要紧诶哦。嘛，先对细汉就会当有圣灵诶感化。来，第六要来读诶女子，不得白卡，即个白卡是重要。较早清朝你若无白卡，就嫁袂出去啊。查某囡仔出世着白卡，听讲家家户户因兜拢有查某囡仔在孝，因为迄骹拢互人甲捆掉咧，足疼。因为大人无爱互伊个骹大起来，愈细你白甲迄个骹愈细，就是愈优秀啦。要嫁人就更加方便。你若讲骹足大个，就嫁无人买。你另外伊讲，着爱骹透起来，袂使去白骹。已经有白骹诶人，必须爱拢透开。若无透开，你袂使来读册，就是安尼规定。袂歹呢吼，有理由免白安尼，真欢喜。我想李友牧师，我今仔日要讲诶是李友牧师吼，伊伫遮做诶虽然你看真少人捌即个人。毋过，伊甲福音对西平传到台东，毋惊安尼尔，伊阁鼓励一个加拿大来诶宣教师去台北，去淡水诶所在，完成整个台湾。咱看，有人问讲，即阵诶台湾人就是外来移民，安尼嘛是有道理啊，对无？即摆台湾人有足侪款，一款是中国来诶啦，原住民咱即摆叫做原住民嘛，即摆咱咧汉人啥迄拢外来，中国来诶上济啦，当然阁有其他每一国来有哪有，但是中国来是上济。是，所以伊讲，马来西亚嘛是吗？因足济嘛是马来西亚有哪是中国去足济人是，所以逐个讲拢会着，真正吼，保留家己诶方言，安尼是这是最重要。台湾诶话，原来是保留咧吼。所以就是讲，伊着鼓励即个做有名诶逐个看觅马偕牧师，逐个拢是捌哩吼。马偕牧师是。我小讲以后甲专题来讲，伫1971年有3个足重要诶牧师来台湾，一个是马偕，一个叫做甘伟玲，一个叫狄马泰。即3个同迄年来，咱小可看者就结束啊吼。1870年底，加拿大诶长老教会有来台湾诶宣教师，叫做其实是英文名啦，小西里。其实伊诶尾叫 Leslie 来马偕，咱叫做马偕啦，咱翻译成马偕牧师。叫做马偕对。伊伫打狗，伊派来台湾诶时伊本地毋是要派来台湾，是去汕头。因为伊伫高雄港上陆，伫高雄港上陆以后，伊就先去李港找迄个李友牧师。因为李友牧师伫台湾已经2冬，所以伊就去找伊。找伊就伫遐做工课有2个月。李友牧师就甲伊教讲伫台湾诶撇步传福音诶撇步。然后佮建议伊讲讲伊爱去北部，因为北部即摆拢无人，因为你看李友牧师毋是对南部，伊得到台东，算南台湾拢总甲伊包起来，剩北部也袂去，北部是真欠人，就叫马偕去北部。所以伊呢，李友牧师呢，伊就招丁马泰住伫台南诶医馆。因为马家国伫遮开医馆嘛，丁马泰就来伫台南，就是伫遐接马家国诶工课啦。因为同款是医生马偕有那是医生，丁马泰也医生，
旅游牧师就请即个伫台南的即个丁马台医师带3个人，坐船就对台南一直向台北去啊。伫淡水1872年3月初9，伫淡水上岸，安尼开始北台湾的宣告就有一个马雅国伫遐，马雅国牧师真拍拼。伊有哪对西面传去到东面，所以花莲以上、花莲啊、宜兰啊、台北啊，拢总是马甲的地盘，就是讲伊的骹拢有行到遐啦。伊传道你有哪对山顶去，南部李休牧师伊的骹步有哪对台东去，所以咱知影这个牧师拢真拍拼。那什么人要爱福音，伊就去，不管偌艰苦也不管讲伊是一个两个，拢总好，伊拢去甲伊讲道理互伊听，即款的精神，互人纪念。这台东这个图就是东台湾释教100周年纪念碑。当然，100周年就是讲李休去台东报道，迄年开始算。这是伫一个海边一个佚佗的所在一个碑啦一个纪念碑。咱今日讲到这。是，也无简单所以伊甲马街2个人就甲台湾包起来啊，足厉害个马哥这是规台湾全部拢有教会啊，全部拢有眼光啊，伊个眼光真好是。就是知影，其实是上帝计划嘛，是足奇妙的伊派什么人来来个互足侪代志发生咱想的是无好的代志，什么条约但是反正互即个福音会当开放，会当传出去。即个就是咱原住民因的图腾啦，因为每一族的原住民拢有因家己的图腾，就是讲因家己的记号。即个记号叫做卡达地部族啦，卡达地部尾迄2个地部叫地本，咱即马翻改写做地本，所以地本读国语叫做资本，其实应该读台语地本，因为本地叫做卡达地部族是安尼，是因的族名啦。讲诶，大家有对台湾有兴趣无？后摆会记，毋通去台北算其实爱为台南开始算对吧因为宣教师是为南部开始做诶南部开始，阮台南嘛足侪好食好物。安尼后礼拜要继续讲台北诶即个马街故事。我想后礼拜我来小解说，因为遮足复杂。小解说一个较清楚咧，然后再来讲台北。是好，安尼所以同一个时间，后礼拜1下暗台湾8点10分，泰国7点10分。我即阵是伫澳洲是下晡，真欢喜，共大家做伙来讲台湾的故事。咱若有知影恁故乡的故事，嘛会当写落来，甲阮分享会记甲家己饲一个赞，大家人拢是做虽然毋是台湾人，但是做支持，做支持咱的节目嘛祝大家平安健康，后礼拜再会。多谢老师，平安。